设法界一真庄严，一报可以放在一边不论它，重视则正报。为什么？正报是能生能变啊，依报呢是所生所变。在自信里面，能所双眠啊，大乘教里面所说的两边不离了，这个时候才是真正回归自信。才一动念就有能所，就有两边了。啊，能动，这是因的；能现，那就是果。啊，这个能现就是一真庄严。啊，宇宙出现了，正报是讲自己。我出现了，这个地方要注意，与别人相不相干，不相干，这一定要知道啊。这个地方最容易混淆的，我们把佛经里面讲的正报啊，看作什么？所有的有情众生，它不是这个意思，正报就是自己。就是一个，那其他这些人呢，这些众生呢，是我们的依报啊，乃至于讲诸佛如来、菩萨罗汉，也都是我们的依报啊，诸天鬼神、地狱众生。还是我们的依报啊，我们依报里面有有情的众生，有无情的众生啊，无情的众生现在这个科学里面啊，把它分作有情是动物啊，无情的呢就是植物、矿物、自然现象啊，现在科学分得多啊，佛法分呢就是分两样，所以它都是我们的环境啊。既然都是我们的环境，你就要想的，决定呢是从我们的起这个分别执着产生变化。啊，所以我们起心动念呢，这就是分别之处。外面境界是随着我们心念在转。啊，有时候讲，我心里老想这桩事情想不成呢，那怎么没转得动呢？对的，你为什么没转动呢？你那个念头的能量不够，你没转动它。你要提升自己的能量，能量足了，外面境界就被你转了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那我们世间人常讲啊，人生在世啊，不如意事十八九啊，啊，不如意的事情十分之八九，
可见的，称心如意太少了，不如意的太多了。既然说一切法都随我们心转，那为什么我们转不过来？我们没转过来，可是极乐世界转过来了，华藏世界转过来了，诸佛菩萨的报土有很多转过来的，没转过来的也很多。我们在华藏世界品里面看过，在世界成就品里面看过，所以我们懂得这个道理，我们的能量不足啊，那怎么办呢？其实能量大家都是平等的啊，我们的能量啊，畜生道的能量、恶鬼道的能量、地狱道的能量，跟诸佛如来的能量有什么差别？毫无差别。诸佛如来的能量，它没有障碍，圆满地发挥出来了。所以它真的是随心所欲啊。其实你要想，他没有欲，欲就是障碍啊，他没有欲，一切怎么样？随顺自然，自然什么？自然就是自信呐，所以他充分发挥呀。往下九法界。那我们也可以说十法界吧。究竟圆满的果位不说。说有障碍的。十法界有障碍。什么东西障碍它呢？十法界里面的佛法。佛法界。妄想长住了他，他妄想没断啊，妄想就是无明啊，就是一念不觉啊，他这个没断了啊。菩萨呢，菩萨跟佛一样的障碍，比佛严重啊，佛比菩萨轻，这是讲十法界的啊，我们不说一真法界啊。那么声闻缘觉，他除了无始无明之外，他还有分别的障碍。阿罗汉虽然执着放下了，执着的习气是他的障碍啊。那凡夫不必说了，凡夫妄想分别执着通通具足，所以我们有与诸佛如来相等的能量，他有障碍啊，虽然跟诸佛菩萨相比，我们并不少一分，他也不比我们多一分啊。他们有障碍，完全起用；我们有障碍，起的作用不圆满。佛经上讲的句句是真话了，没有一句是妄言。